抢一抢福袋，咱们一会儿可以抢一抢福袋的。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哇哦，感觉来了。落花流水，这里真的好美。初次相遇，我就乱了心扉。怪只怪相见恨晚，没能给你陪伴。招管理员呀，那么我以后只想管理不过来呀。工作睡觉，时光缓缓流转，只要你在，我就感觉心安。我愿做你黑夜中的一座灯盏，给你平凡的港湾。月光倒映在湖面，对你的思念落在我的心间。抢福袋没有意思啊，没有意思，你抢什么？你想抢什么？你想抢人吗？不想要变成一场啊，你想抢人吗？希望能一直陪在你的身边，我会学着慢慢培养我们的默契，相信它一定很久不变。我想要的永远站在你的身边。要不要玩一把？一会儿啊，咱们一会儿去玩 PK 啊。这会儿咱们刚开播。记得春暖花开，也许风雨会来，我也不会说离开旅行。抢不到。看美好的风景，露营，一起数漫天的繁星。那不够分呢。这首歌所有的声音，多么用心，多么坚定。落花流水，这里真的好美。初次相遇，我就乱了心扉。只怪相见恨晚，没能给你陪伴。那么我以后只想每天对你说晚安。工作睡觉，时光缓缓流转，只要你在，我就感觉心安。我愿做你黑夜中的先离开会儿，给你出个镜。好。落花流水，这里真的好美。初次相遇，颜值主播，只怪相见恨晚，没能给你小烟上小黄车。我以后只想那你们能抢住吗？睡觉，时光缓那抢不住啊！只要你在，我就感觉心安。我愿做你黑夜中的一座灯盏，给你平凡的港湾。有18岁吗？那肯定有18岁呀，没有18岁人不能开播的。谢谢一花一世界，谢谢阿康哥，谢谢月满西楼，谢谢黄苹果哥，谢谢。昨晚干嘛了？昨晚修相机了。